的画画魔法又要画什么有趣的主题呢？赶快跟着我们一起来画画吧！画完线条后，接下来我们要准备一起来上颜色喽。红、橙、黄、绿、蓝、靛、紫，好多颜色啊！小朋友一起想想，你要选哪一种颜色呢？加油，加油！我们已经快要完成喽！哇，直升机完成喽！一起展开天空之旅吧！画画魔法。今天的画画魔法又要画什么有趣的主题呢？赶快跟着我们一起来画画吧！画完线条后，接下来我们要准备一起来上颜色喽。红、橙、黄、绿、蓝、靛、紫，好多颜色啊！小朋友一起想想，你要选哪一种颜色呢？加油，加油！我们已经快要完成喽！哇，直升机完成喽！一起展开天空之旅吧！画画魔法。今天的画画魔法又要画什么有趣的主题呢？赶快跟着我们一起来画画吧！画完线条后，接下来我们要准备一起来上颜色喽。红、橙、黄、绿、蓝、靛、紫，好多颜色啊！小朋友一起想想，你要选哪一种颜色呢？加油，加油！我们已经快要完成喽！哇，直升机完成喽！一起展开天空之旅吧！画画魔法。今天的画画魔法又要画什么有趣的主题呢？赶快跟着我们一起来画画吧！画完线条后，接下来我们要准备一起来上颜色喽。红、橙、黄、绿、蓝、靛、紫，好多颜色啊！小朋友一起想想，你要选哪一种颜色呢？加油，加油！我们已经快要完成喽！哇，直升机完成喽！一起展开天空之旅吧！画画魔法。今天的画画魔法又要画什么有趣的主题呢？赶快跟着我们一起来画画吧！画完线条后，接下来我们要准备一起来上颜色喽。红、橙、黄、绿、蓝、靛、紫，好多颜色啊！小
小朋友一起想想，你要选哪一种颜色呢？加油，加油！我们已经快要完成喽！哇，直升机完成喽！一起展开天空之旅吧！画画魔法。今天的画画魔法又要画什么有趣的主题呢？赶快跟着我们一起来画画吧！画完线条后，接下来我们要准备一起来上颜色喽。红、橙、黄、绿、蓝、靛、紫，好多颜色啊！小朋友一起想想，你要选哪一种颜色呢？加油，加油！我们已经快要完成喽！哇，直升机完成喽！一起展开天空之旅吧！画画魔法。今天的画画魔法又要画什么有趣的主题呢？赶快跟着我们一起来画画吧！画完线条后，接下来我们要准备一起来上颜色喽。红、橙、黄、绿、蓝、靛、紫，好多颜色啊！小朋友一起想想，你要选哪一种颜色呢？加油，加油！我们已经快要完成喽！哇，直升机完成喽！一起展开天空之旅吧！画画魔法。今天的画画魔法又要画什么有趣的主题呢？赶快跟着我们一起来画画吧！画完线条后，接下来我们要准备一起来上颜色喽。红、橙、黄、绿、蓝、靛、紫，好多颜色啊！小朋友一起想想，你要选哪一种颜色呢？加油，加油！我们已经快要完成喽！哇，直升机完成喽！一起展开天空之旅吧！画画魔法。今天的画画魔法又要画什么有趣的主题呢？赶快跟着我们一起来画画吧！画完线条后，接下来我们要准备一起来上颜色喽。红、橙、黄、绿、蓝、靛、紫，好多颜色啊！小朋友一起想想，你要选哪一种颜色呢？加油，加油！我们已经快要完成喽！
哇，直升机完成喽！一起展开天空之旅吧！画画魔法，今天的画画魔法又要画什么有趣的主题呢？赶快跟着我们一起来画画吧！画完线条后，接下来我们要准备一起来上颜色喽。红、橙、黄、绿、蓝、靛、紫，好多颜色啊！小朋友一起想想，你要选哪一种颜色呢？加油，加油！我们已经快要完成喽！哇，直升机完成喽！一起展开天空之旅吧！